动情况多久了呀？有大半年了，又没力又耗油。发动。4个压力，气缸压力不足，这个是发动机坏了，要修吗？要修，这是公司的车，不管花多少钱都要把它修好。大概要3天时间，修好了我给你打电话。先把车顶高一点，然后把轮胎拆掉。它这个车和奥迪是一样的，需要把前杠都拆掉。把空调的制冷机放掉。放水里面是为了防止污染环境。第2天，开始拆排气管了。排气管里面都是水，差点把江师傅的屁股都弄湿了。现在把机脚螺丝拆掉，就可以调发动机了。然后把车放下来调发动机，可以调了。帮忙看一下啊，你们。现在先把机油放掉，机油里面全是水。变机油了，快拿个盆来。机油的密度比水的密度低。然后把排气管和机脚这些拆掉。现在拆变速箱，要不撬一下，拿个撬。这个是自动挡的，特别重。这个变速箱挺重的。然后拆进气管，这个进气管有点脏。这个发动机的盖子也很脏。好的。打一盆水清洗一下，要先刷一层机油。然后抹一层清洗粉，然后放水里面泡几个小时。现在拆的这个是发动机正时皮带。现在把缸头拆掉，看一下里面都有什么坏了。再继续拆发动机，把缸盖抬下来就能看到哪里坏了。这里面都生锈了。把油底壳拆掉，好多油泥啊！这些都是发动机里面磨损的铁渣子。这个是油泥。你们看，这么厚的油泥，我没猜错的话，它应该是经常使用那种99块钱的保养套餐，还包括了机油滤芯的那种。好，这个瓦已经烧掉了，疼。哇，4缸也好严重啊，也都烧烂了。小调，给你一半。发动机已经全部拆开了，明天把它清洗一下再装上，需要换一个4件套：缸套、活塞环、大小瓦。这个车之所以出现这种情况，就是因为使用了劣质机油，时间久了就会有油泥和积碳把机油滤网堵住。这个可以的，你把车开进去吧。多少钱？自己带的机油50块钱。机油滤芯带了吗？带了。好，就停这里吧。我自己买了一个抽油器，你帮我看一下能不能抽干净。如果能抽干净的话，我以后自己可以换机油了。你的意思是说，先用这个抽，然后再把放油螺丝放掉，看一下还有没有机油？对，就是这个意思。行，那我先给你抽试一下。有4根管子，2根粗的，2根细的，这个就是抽油的。你这个买来多少钱？几十块钱。几十块钱。先把机油标尺拔出来，找一根合适的管子插进去，现在就可以开始抽了。还挺累的，看一下抽了多少了。现在到这个位置了，再继续抽吧。这个车应该有3.5升才对。这里面已经有气泡的声音了，说明快没有了。这根管子稍微插深一点，或者拔出来一点。有时候插得太深了，它反而会翘起来。好像已经没有了，再看一下。到这个位置，差不多是3.8升，应该是抽干净了。我来看一下。你看，都抽了快4升了。好，我要把这些擦一下。你这个车洗得好干净呀！我经常洗，就是不耐脏。好的，我现在就给你看一下。拿一个盆接着，有可能还没有抽干净。还有一点点油，其实也算是抽干净了，差不多了，把螺丝扭上吧。还放出来多少啊？给我看一下。放出来一点点，好像也不少嘛。还好啦，这一点点很正常的。那我要把这个放好，以后我自己都可以换机油了。那你还要学一下拆机油滤芯，机油滤芯不好拆，这个就是机油滤芯。你把扳手给我，我试一下。给你手套，你扳手放反了。用力用力，等一下我拿个盆接着，它会漏机油的。这个新的给你，新的密封圈上面抹一点机油，下一次更好开。
然后用扳手扭紧，不用扭太紧，差不多了。最后把机油加上，这个机油是4升，你要稍微留一点点。还有半升。然后把机油标尺拔出来看一下够不够，加到这2个点中间往上一点点就可以了。你去发动一下，最后再检查一下机油滤芯和放油螺丝漏不漏油。没有看到地方漏。这个抽油器挺好用的，但并不是每一辆车都能抽干净，有少部分车型这根管子插进去可能插不到底。好了，这个我要拿回家了，你要用的话你自己去买一个吧。